呛，贼来！我看看哪个大冤种现在给狗买尿垫还整大几十一包的，主要是这玩意儿都是一次性的消耗品，你买那么贵的干啥呀？就这种便宜还好用的用导尿垫，它使着不香吗？你瞅瞅，这多厚实，一张才多少钱呢？真的哦，便宜又好用，说的就是它。即使你家狗再大，尿的再多，咱也不怕。你看看是不是瞬吸瞬干，加厚底膜，一滴都不带漏的，就这点让你嘎嘎生气，还特别添加了除臭因子，浴尿释然，天然香。你家狗尿完，家里一天都是香香的，抓紧给你家狗囤点吧。